一个圆圆的小脑袋，抱上可爱的红鼻子，鼻子旁边呢，两条弯弯的曲线，两颗黑色的小豆豆，最后加上灿烂的微笑。哟呼，拉仔，我们出发喽！探险路上荆棘密布，有坏蛋，倒霉事就在身旁。是否感到心中升起小忧伤？千万不要彷徨。完了完了，这下怎么办呢？一起来吧，微笑的英雄们，小小的光芒。乐乐侠的气味。嗨，小鬼。我很吓人吧？啊？那就大叫吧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哪里有求救，哪里就有。臭小鬼！你来的正好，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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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！库拉尼，你别跑啊，陪我的披风。不，啊，摩库拉，波库拉，转动吧，命运之骰。三点强化！强化嗅觉，通过气味找到乐乐侠的老窝。啊，到时候来一次偷袭，帅子，我是不是很天才？不不，可惜形象差了点儿。无所谓啦，谁叫我这次很认真呢？啊，找到你了！原来你就是乐乐侠。大家好，这是大卫帮我定制的全自动香水萃取机，现在我只要把花瓣倒进去，完美的香水就会被提取出来，而且绝对纯天然。哇，这是今天最后一瓶礼物，给我们，给我们，给我们，这都是我先来的。比布，啊，比布，比布，比布，啊啊啊！这是我的，给我，给我！哎呀，我怎么又晕了呀？乐仔，乐仔，冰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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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太好了，快给我衣服！给我站住！乐仔，乐仔，停下！给我站住，乐仔！还好，冰布，乐仔，快帮我回家拿衣服来，我今天又晕了。冰布，冰布，什么味道啊这是啊，拉仔你干嘛呢？冰布冰布，
怎么有股花香的味道？该死，距离本来很近了呀，怎么会被干扰掉？乐乐侠，你果然狡猾，还我跟你没完！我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是怎么回事？而且拉萨也不见了。哦，哎呀，该不会是出什么事了吧？不要，拉萨可是我的朋友。我去找艾尔警官。乐乐，乐乐，哎呀，乐乐，乐乐，哎，很近了，很近了。苦了。菩提。你的鼻子怎么变得比脸还大了？别嚣张，我的强化鼻子已经锁定了乐乐侠的气味，等我收拾了他，你们都完蛋，没想到吧？完蛋了，库拉要是发现了摩乐乐的秘密，我们的平常日子就没有了。哎呀，你不准闻。你以为我还会被干扰吗？我现在的鼻子除了乐乐侠的气味什么都闻不到了。哔布，哎呀，味道很近了，很近了。不要啊，不要啊。哦，想混进街道骗得过我的眼睛，可你骗不过我的鼻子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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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乐乐侠！快我！你说什么？救命！变异库拉要抓我了！什么变异？不准嘲笑我！救命啊！库拉来抓我了！救命啊！装！你再装！别以为这样就可以侮辱我的智商！我不是，我不是乐乐侠呀！气死我了！哦，怎么这么多？不可能，到处都有乐乐侠的气味。傻子，快做点什么！你是怎么回事啊？香水还真的能打败库拉呢。
拉仔，你好厉害哦！比不比不，真奇妙！拉仔，你做出来的香水能让人觉得安心，就像是太阳的气味。比不比不。